无双乐团，跟他们鼓励一下好不好？谢谢，谢谢组长。没有真的没有我们啊。无双乐团转播人都出动哦，最主要是来参加我们鹿港的千端阳这个盛会，而且今天是压轴。今年我们的千端阳非常热闹啊，底料咱底那个葫芦溪。两岸有那个夜间龙舟之外，在这边还有光雕秀啊，艺术村还有那个光廊的一个动线，还有我们老街非常漂亮。那等一下我们8点还有一个光雕秀吼，要在这边展现给大家。那底下吼因为流啊喷出啊吼，太凉紧啦吼预祝我们今天这个晚会能很顺利很圆满。那感谢来自全国那么多人来我们鹿港是一个历史国家风景区的一个开始吼，所以今年特别的热闹。那要感谢我们彰化县政府的协助，让我们今年的鹿港不一样越美丽。那再次祝我们今天这个活动顺利圆满，祝福咱在座所有好朋友端午节快乐！感谢大家，谢谢。谢谢镇长，谢谢。真的非常感谢镇长哦，然后也祝大家端午节快乐。而且你们太感人了，现在下雨耶，你们陪着我们淋雨，我真的要哭了，太开心了，谢谢你们。那你们记得回去还是要擦干，不要感冒了，好不好？但是我知道你们热情不减，所以你们现在是火热的吧？是吗？有火热吗？鹿港的朋友？那等一下把你们的双手借给我，要带来这首。